1995年5月6日，中共中央国务院作出关于加速科学技术进步的决定，确定实施科教兴国战略。进入20世纪90年代，世界科技革命出现新的高潮，科学技术对经济社会发展的推动作用日益明显，成为决定国家综合国力和国际地位的重要因素。中共中央国务院根据世界经济科技的发展潮流和我国现代化建设的需要，及时提出并实施了科教兴国战略。关于加速科学技术进步的决定指出，实施科教兴国战略要全面落实科学技术是第一生产力的思想，坚持教育为本，把科技和教育摆在经济社会发展的重要位置，增强国家的科技实力及向现实生产力转化的能力，提高全民族的科学文化素质，把经济建设转移到依靠科技进步和提高劳动者素质的轨道上来，加速实现国家的繁荣强盛。1996年，八届全国人大四次会议把科教兴国战略列为基本国策。1997年，党的15大进一步明确将科教兴国战略作为我国经济发展的战略之一。2017年，党的19大报告指出，要坚定实施科教兴国战略，并提出要培养造就一大批具有国际水平的战略科技人才、科技领军人才、青年科技人才和高水平创新团队。自科教兴国战略提出以来，中国把科技创新和教育事业摆在重要位置，一大批重大原创成果涌现，科学技术是第一生产力的观念深入人心。中国科教事业发展的良好环境成为国家发展、民族振兴的重要源泉。今天的中国正向着科技强国、教育强国大步迈进。